是正正，刚刚我从家里跑到店里，因为快递员给我打电话说有一个快递，然后因为我知道是什么，所以我特别激动。我现在已经从家里赶过来，准备把这个东西分享给你们看一下。看这个已经被打开了，因为这个顺丰快递它当时让就是拆开看了一眼，就是防止里边的东西破坏嘛。然后我妈妈已经把它拆开了，看上面来自西瓜视频的中秋问候。把这个拆开，是一个红色的一个盒子，盒子上面有这个，这是月亮嘛，就是跟是西瓜视频 logo 的一个形状。哎，哦，这个盒子外边是一个这种包装抽的，里边是个盒子。这里边也是这个西瓜视频的这个 logo， 旁边是一个兔子的形状，月亮上爬了一个兔子，所以这地方就缺了一块，就像那个西瓜视频那个标志一样。这个整体上面也是西瓜视频的一个，就是那个西瓜视频的 logo。好看这个包装，这个哦是这样开的，这里边是杯子，杯子还是镶了金边的，每个上面都有西瓜视频的 logo， 里边还有一封来自西瓜视频的信。哎，这个打开里边是月饼，上面也是一个西瓜视频的标志。这里边都是月饼，它每个上面都有这个西瓜视频的这个标志，每个都是做成这个造型，好好看呀。我们现在把它拆开看一个，我们打开看一个，它这个它连味道都好新奇啊，红酒蔓越莓桃山，看上里边也是这个，我把打开看一下，这样看不清楚。它里边都是西瓜视频的这个标志，好好闻呀！我去拿一个，它里边有刀叉，我把它给切一下，然后给大家分一下吃一下。它这个里边应该就是刀叉了，我看其他博主已经收到了，我看人家的视频里边这个已经知道这里边是刀叉了，这个是个刀，然后这还有一个叉子，这个都是金色的。我尝一块儿，
这里边还有蔓越莓这个根儿，蔓越莓干，好好吃呀！因为给我妈妈还有阿姨他们分一下。嗯，这个我有，拿旁边了。还有最后一块给我妈，给。采访一下他，好吃吗？好吃。他这些口味对我们这边的人来说都是比较新奇的，因为我们这里就是大部分还都是五仁、莲蓉、蛋黄的比较多，就我还是第一次吃这个红酒味的月饼。剩下的月饼就等我带回家，然后分给爷爷奶奶还有弟弟他们吃。嗯，看完这个贺卡，其实真正觉得说超感动。我特别喜欢这个最后一句，就是记得西瓜食品永远是你的家，就觉得超感动。因为每次收到关于西瓜视频的礼物呀，或者什么东西，都觉得超用心的。每次不管是西瓜视频的活动呀，或者是礼物，你就从它的设计各种方面就能感觉到它的用心，所以，超感谢西瓜视频对我们这些就是创作人的认可跟鼓励吧，就非常感动，就未来大家会一起加油的。好啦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大家拜拜。